Hello， 大家好，欢迎你们来到我的频道胖成海的球鞋生活。今天很高兴啊，你们又准时的打开了我的球鞋开箱影片。那么今天要开箱什么球鞋呢？我觉得这个关注度摆在这边啊，大家已经不需要再多做疑问了，肯定是这次的 Easy 350的这个纯黑配色啊。那么在正式进入球鞋开箱之前呢，我想跟大家先分享一下我们这次的新西兰这边的发售的一个情况啊。那么新西兰这边呢，还是两家店发售，一个是我们在 High Street 上的 Loaded 啊，他们家呢是两个版本都有啊，满天星大概30多双的样子啊，黑天使呢大概是他们店里是可以抽签，然后再加上可以排队啊，两个加起来大概100多双的样子啊。那么在我们的这个 Britomart Mart， 就是我经常去的这个 Adidas Store 的话呢，一共大概是150双的量啊。那么基本上个人感觉大家应该都是有买到啊。这一次的鞋子呢，关注度真的很吓人啊，就是这么说吧，礼拜三啊 Adidas Store 门口啊，晚上大概6、7点的时候就已经有人开始排了，就是大家就是不惜的用排2个通宵的代价来买这样一双鞋子啊。并且我之前的视频也跟大家说，我们现在是冬天啊，穿的都是这种厚的衣服啊，再加上这2天就是下雨啊，刮风下雨，其实天气状态非常非常不好，所以说给排鞋带来了很多不方便的这些因素啊。那么大家都愿意花这样的时间，愿意冒着这样的天气去排这个鞋，所以你们可想而知，大家有多么期待这个鞋子啊。那么我呢，也通过我的努力排到这个鞋子了啊，现在就在我手边这边放着啊，还是 Adidas Store 买的啊。那么很开心可以买到这样一双鞋子啊。那么在正式进入开箱之前呢，我想通过我的频道跟排在我前面跟排在我后面的这些朋友们啊，说一声感谢啊，很高兴认识你们啊，跟你们聊天聊得很开心啊，并且你们也在这个过程当中加了我的微信啊，包括你们也关注了我的频道，非常非常感谢啊。那么现在就废话不多说，我们就开始今天的球鞋开箱。先是发票，这次的鞋子370块钱啊。然后很多朋友会问我啊，他们说Easy 350的这个发售价到底是多少钱啊？为什么有的时候是370块，有的时候是390块钱啊？答案是呢，我也不知道啊，他们有可能就是看心情的吧。我也不知道为什么有的时候是370，有的时候是390，很神奇的一个情况啊。那好了，现在这双呢就是我们这一次的纯黑的 Easy 350啊，这双是黑天使的版本啊，只有鞋带的部分会反光啊，不知道在视频当中你们能不能看出来，鞋带上是会有一点点反光的效果啊，有可能这边现在有点阳光啊，现在好不容易雨停了，终于出太阳了，前面2天真的是不说了。那么这双鞋子呢，整体现在大家都可以看到，整个鞋子都是黑色啊，整个鞋子都是黑色，包括里面的鞋垫也是黑色，大家可以看一下啊。然后整个鞋底也都是黑色啊，除了 boost 的部分啊。这双鞋子其实我看到现在第一眼啊，给我有一个很奇怪的感觉啊，也不是很奇怪，是给我心中就是想起了一些事情啊，就是大概1、2年前吧，刚开始有 Easy 的时候啊，那个时候就是有可能大家买一个 Easy非常非常的困难，价格也非常非常的高啊，所以那个时候呢，假鞋也非常非常多啊，甚至于我也看到有一些 YouTuber 他们在做教你如何鉴定真假鞋啊。以前有一个鉴定真假鞋的方法，当然大家注意啊，不是现在啊，是以前啊，甚至于有人会让你去数这个小红点点啊。我给你们一个近景看一下啊，就是在这一个小方框里面，他们当时会告诉你应该几个点的才是真鞋啊。我现在已经不记得了，只是我突然看到这个后面的这个鞋跟拉环上面有这个小红点，我就想到当年这些事情啊，我觉得哎呦，这个时间真的过得非常非常的快啊！一晃这个 Easy 已经发到今天了，然后已经发到 V2 了，然后又是一次这个全黑的配色啊。之前Easy V1 的话，它有发过黑配白、黑配绿、黑配那个土黄跟黑配橙啊，就是像粉红一样的橙色啊。当年也是那几双鞋，当年真的价格非常非常的贵啊，很多人都买不起那个鞋子啊。那么现在这个鞋子价格越来越接近于大众化，然后量也越来越大，我觉得是一件好事情啊。但是可想而知，这双鞋子太多人喜欢了，就像我上一个
Easy 700的视频当中，我也提到，为什么黑色的鞋子这么受欢迎？为什么这么多人喜欢黑色鞋子啊？3个原因：一百搭，2好打理，3耐脏。就是这么3个主要的原因。然后呢，有可能有一些学生的朋友，他们有可能买鞋的这个预算不是太多，有可能他们就会把这个钱都集中到一双非常耐穿或者可以让他们穿得久一些的鞋子上面去啊。所以这就是为什么这双鞋子现在这么多学生想要啊。我们这次排鞋的过程当中，很多学生啊，就是都面临着要考试的情况，期末考试啊，还在这边排鞋啊，真的很感动啊。当然，其实我并不是鼓励他们要这样做，我觉得学生的话，有可能还是以学习为重啊。当你将来你自己工作了，有了自己的收入的时候啊，你再可以去成就一些自己的兴趣爱好，我觉得这样子会来得更加好一些啊。你现在应该就是认真学习的一个过程啊。那么我就不说这些废话了，还是多给你们展示一下今天的这双鞋子啊。今天这双鞋子真的是个人感觉非常非常的漂亮啊，然后黑色的部分很酷啊，很帅的这种感觉啊。那么整体呢，还是我们就是正常的 V2 的这种设计啊，整个鞋子中间会有这么一条，但是今天我发现这一条比较有意思啊，它的透视度比较低啊，所以你看我现在把我的手放到里面，你们看是看不到我手的颜色，看不到我皮肤的颜色，就证明它这个虽然说是做成这个网格的状态，但是它的透视度比较低啊，不像之前的亚洲限定跟之前的白天使啊，它是能透出来你的袜子的颜色的，这一双应该是透不出来。其实我个人感觉我比较喜欢这个样子啊，这样子就整个都是全黑啊，我觉得还是比较不错的啊。那么这个鞋子真的 EZ350已经做了太多期了啊。就是因为大家一直都在要求我做这个鞋子，我知道大家很喜欢这个鞋子，我也知道很多人他们到今天为止有可能连一双 Easy 都没有买到过，都没有中过签啊。所以呢，我也是在努力的哦，响应着大家的要求啊，就尽可能的每一次有 Easy 发售的时候，都给你们做一期视频啊。那么最后啊，还是希望大家可以给我点个关注啊，点个订阅啊，或者给我投个币啊之类的啊。如果你喜欢我的视频，帮我转发一下，记得订阅我的频道。那么我们下一个视频再见，拜拜。